听人劝得一半，这下好了，傻眼了吧？这个热水器现在坏了，喊了几位师傅都没法修。我们看现在这个热水器啊，这个漏电保护器是通着电的。我们按一下这个跳闸，看，再按，这个漏电保护器是有电，但是现在这个热水器没有电了。调温度旋钮也没有变化，现在傻眼了吧？大家看看，知道什么原因？它这个热水器的检修口啊，在右边，离墙啊挨得太近了，只有一个手指头那么宽。当时新家安装热水器装修的时候，不听师傅的劝阻，执意要把热水器靠墙，这下好了。由于平时用热水器温度调得太高，那个加热棒上面沾满了水垢，现在这个温度超高，造成那个里面温控跳掉了。虽然是一个小小的问题，但是现在需要把这个热水器啊拆下来。我们需要把这个，还好这个热水器还有那个排污口，我们用那个活口扳手把这个排污口把它拧下来。需要把这个里面的水全部把它排出来，然后这个机子热水器才抬得下来。这个60升的差不多有150多斤水，加上桶有180-90斤、200斤了。虽然是里面跳闸了，也需要把水放出来。要说这个客户啊，实在是太犟了，他比我们家的3岁小孩都犟。现在没办法，叫了2位师傅都没法弄。现在我今天上门是顺带给他把这个热水器修了，还要把这个热水器给他清洗。别忘了，我们等一会儿还要把这个电拔了。待会儿不拔电的话，这个水放出来就会把里面的加热管烧掉啊。好。我们把这个镁棒拔出来，这个还好，镁棒上面好多那个锈渍和水渍。好，我们要把这个插头把它拔了啊，把这个漏电保护器关了。所以啊，我们平常在安热水器的时候啊，一定要热水器的检修口靠这个离墙的话，最低要30公分以上。你看今天一个小小的问题，我们还带了电锤，待会儿还要把这个热水器给它重新移一下机，朝左边来一点啊。现在这个里面的水放的差不多了啊，我们再摇一下，里面没有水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机子抬下来了啊。它这个热水器的检修口在右边，要是当时安装的话，听安装师傅的一句劝阻，把这个热水器靠左边，离墙离个30公分，有检修窗口的话，你像它这个跳电呢，一般都是这个里面有个95度这个超温保护器啊，这个跳掉了啊。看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只要把中间这个往下一按，就归位了啊。看，听到嘚儿的一声响，这个自动这个跳闸这个限温器，它就归位就好了啊。一般90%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插个电试一下啊，插电。好，果然现在这个通电了，有显示了。我们把这个旋钮温度调到0，现在因为水箱里没有水。现在接下来我们要把2个挂钩，把它朝左边移一点啊，把这个膨胀螺丝把它拆下来，向左边移一点。要是这样挂上去的话，以后的话，这个热水器这个温度跳闸了之后，还要把这个热水器拆下来，很麻烦。所以不管干什么事都要给自己留条后路，特别是新家装修的时候，我们测量好热水器的挂钩位置，然后在这个墙上用那个记号笔做上记号。不管你的卫生间有多小，反正在安装这个热水器的时候，一定要
和师傅商量着来，给那个以后这个热水器的维修和清洗，特别是那个检修窗口，留一定的距离，最低是30公分以上啊。我们做好记号就开始打孔。回过头已是沧桑，再多泪也无处讲，付出太多谁能安慰和体谅？自己就像风摇晃，哭也不敢哭出腔，这些年受过的伤都自己扛。回过头青春泛黄，我的好，我们现在看右侧的检修窗口很容易就拆掉了啊，起码一个螺丝刀要放得进。我们装上这个热水器这个镁棒，然后装上上水管和这个热水出水管，打开这个脚滑，等它自动上水。好，我们把右边的这一颗螺丝把它上去，你看这个距离宽了。以后再出现跳闸这个情况，我们就可以自己用一把螺丝刀拆开，把那个95度温控器把它按回去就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插上电，正常可以显示了，加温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喜欢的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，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